把赵露思和杨洋放在一起比较之后，才后知后觉地意识到，杨洋当年在舆论漩涡中的应对方式真的是挺有智慧的。先来聊聊赵露思这边的情形。这段时间以来，她因为身体抱恙，一下子就成了大家关注的焦点，隔三差五就能在各种资讯平台上看到有关她的最新动态。生病这件事本身是很私人的，谁都会有扛不住的时候，但关键在于他和他团队的后续操作，似乎把这件事当成了一个长期运营的内容方向。今天发一段恢复期的照片，明天来一段带病工作的花絮，后天又有一段录音曝光，讲自己有多辛苦多不容易。刚开始的时候，评论区的氛围还是挺暖心的，大家纷纷留言表示关心，希望他好好养病，别太拼了。可是架不住这种高频次的更新节奏，今天一个热搜，明天一个话题，翻来覆去讲的都是同一件事，网友们的共情力也是有额度的，关心着关心着就疲劳了。慢慢的，风向就开始变味了，有人开始嘀咕，怎么天天都是他的消息，生病了就好好歇着不行吗？甚至有人直接开喷，这就是在卖惨博眼球吧。原本挺让人心疼的一件事，因为过度曝光、过度消费，反而把路人缘一点点给败光了，招来了一大片反感和抵触的声音。这样的结果，恐怕是他本人和团队在策划这些内容的时候完全没有想到的。再来看看杨洋是怎么做的。他早些年也经历过一段被群嘲的特别厉害的日子，那个时候网上对他的批评和调侃激烈程度一点都不比现在赵露思面对的小，各种各样的吐槽铺天盖地的涌过来，有些角色被批得一无是处，有些片段被做成表情包到处传播，甚至连他接受采访时的神态和语气都能被人拿出来做文章。那阵子只要随便点开一个社交平台，就能看到关于他的负面内容，评论区几乎清一色全是挑毛病、看笑话的，场面可以说是相当难堪了。但是杨洋的处理方式跟赵露思完全不同，他没有趁着热度还在赶紧出来营业，没有开直播跟网友解释自己的处境，没有写小作文诉说自己受了多少委屈，更没有把那些生病的、焦虑的、情绪低落的瞬间一丝不漏地展示给大众看。他选择的是一条完全相反的路，慢慢从公众的视线里退出去，低调的几乎让人想不起来还有这号人。微博发的少了，综艺不怎么上了，商业活动能推就推，就连一些品牌合作也大大减少了。整个人就好像从热热闹闹的娱乐圈里悄悄退场了一样，给自己腾出了一大块安静的空间。那段时间，外界各种猜测满天飞，有人说他被骂怕了躲起来了，有人说他已经过气了，被市场抛弃了，还有营销号信誓旦旦地断定他凉透了。可事实根本不是那回事儿，他不是躲，更不是认输，他就是单纯的想把那些乱七八糟的声音先放到一边，把精力收回来，踏踏实实地放在自己真正该做的事情上面去。那段日子，他几乎就泡在剧组里了，一门心思地琢磨表演这件事。一个表情不够准确，他能跟导演掰扯半天；一句台词的语气拿捏不到位，他能翻来覆去录个几十遍。收工以后，别的主演都回去休息了，他还留在片场观摩前辈们是怎么演戏的，偷偷学人家的处理手法。他在挑剧本上的想法也跟以前不太一样了，不再只盯着那些光鲜亮丽的偶像男主，而是愿意去接一些更有厚度、更贴近现实的角色，哪怕不是男一号，哪怕戏份不算多，只要那个角色能让他有所发挥、有所突破，他就愿意去试。这些变化在他后来的作品里其实都能看得出来，整个人在镜头前的状态松弛了很多，眼神里也有了更多的层次和内容，再也不是从前那种端着架子的感觉了。等到舆论的风声渐渐平息下来，大家对他的讨论热度也没那么高了，他才带着那段时间里积攒下来的作品，安安静静地重新回到了观众的视野里。这一次回来，大家明显感觉到他跟以前不一样了。以前那种紧绷绷的、随时都怕出错的拘谨感消失了，取而代之的是一种特别自然的沉稳和放松。后来他在采访里被问起当年那些争议和骂声的时候，既没有黑脸，也没有回避，更没有翻旧账抱怨谁，而是特别坦然地接住了那些提问。他说自己这2年确实没怎么在观众面前露面，
因为他心里比谁都清楚，那时候有些角色呈现出来的效果确实不够好，这一点不用别人说，他自己早就意识到了。他觉得那段时间观众对他的看法是有根据的，既然大家不喜欢看到他，那他就少出来一些，不强占大家的注意力，也不硬撑什么虚假的热度。他把那段低谷期理解成一个提醒，一个让他停下来好好想一想接下来该往哪儿走的提醒。他说这些话的时候，语气特别平和，没有那种硬撑出来的坚强，也没有那种委屈巴巴的诉苦，就像是在讲一件已经翻篇了的旧事。他提到自己当时的想法时说，既然大家不太想看到我，那我就安安静静的待着，把自己手里的事做好，把演员该干的活干到位。他用的词都是特别朴素的，什么踏踏实实啊，好好养啊，少出来啊，没有一个花哨的词汇，但就是这种朴实劲儿，反而让人觉得特别真诚。他说，与其在风口浪尖上硬着头皮继续露脸，不如退下来好好沉淀一阵子，多接几种不同类型的角色，把演技上的短板一点点补全，把丢掉的分一分一分地挣回来。他在说这些的时候，完全没有那种急于证明自己的紧迫感，也没有任何攻击性，整个人的状态就是很从容，很笃定。这种真诚的态度打动了很大一批以前对他无感，甚至对他有些看法的观众。大家开始重新去翻他后来的作品来看，然后发现他在表演上的进步是真的肉眼可见的，台词比以前稳了，情绪比以前细了，连肢体语言的设计都能看出来是下了功夫的。就这样，那些以前走掉的路人粉又一波一波的被拉了回来，而且这回大家对他是真心的欣赏和认可，评论区里的氛围也完全不一样了，从以前的嘲讽挑刺变成了鼓励和支持。把这两个人的处理方式摆在一起比一比，差别真的是一目了然。赵露思选择的是把自己的难处和脆弱最大限度地展示出来，几乎每个细节都不放过，恨不得让全世界都来围观他的不容易，希望通过这种高密度的信息输出换来持续的同情和关注。但这种做法的副作用也是很明显的，过度的自我曝光和重复性的内容输出，特别容易让人产生厌倦感，甚至会觉得被冒犯，好像自己的同情心被当成了可以无限支取的东西。而杨洋走的路是另一种完全不同的逻辑，他不急着解释，不急着诉苦，不急着证明什么，而是安安静静地把那些质疑和批评当成一面镜子，认认真真地照清楚自己的问题在哪里，然后低调地去补课，去修炼，去成长，最后用实实在在的作品和看得见的进步来回应所有曾经看清他的人。这两种方式很难说哪个对哪个错，每个人在面对压力的时候都有权利选择自己觉得舒服的方式，但要论最终的实际效果，杨洋的做法显然更稳妥，更经得起推敲。观众其实一点都不傻，大家心里都有自己的一杆秤，谁是真心实意的在努力变得更好，谁是在靠贩卖苦难维持存在感，其实一眼就能看穿。大家真正想看到的，从来都不是一个艺人把自己说的有多惨多难熬，而是一个人在面对逆境的时候，能不能保持住该有的清醒和体面，能不能把那些负面能量转化成实实在在的进步动力。杨洋在那些沉寂的日子里的表现，正好印证了这一点。他的消失绝对不是认输，更不是逃避，而是一种非常清醒的战略选择。他知道什么时候该往前冲，也知道什么时候该往回收。这种对节奏的把控和对自我的认知，在现在这个急功近利的行业氛围里，真的是不多见的。而且他后来在面对那些争议时展现出来的坦然和松弛，也让人们真切地感受到，他是真的把那一切想通了，放下了，不再被那些声音捆绑，也不再被那些评价左右。这种从里到外的变化，绝不是装能装出来的，非得是真正经历过、消化过，走出来之后才能抵达的状态。现在回过头来再看，当年那场声势不小的舆论风暴，对杨洋而言很可能并不是什么坏事。如果没有那段不得已而为之的沉寂期，他也许不会那么快地发现自己在表演上的短板，也不会那么坚决地想要在专业能力上寻求突破。而那些曾经让他难堪、让他痛苦的日夜，
如今都变成了他成长道路上的垫脚石，让他的故事更完整，也让他的形象更加立体和真实。如今提到杨洋，大家更多流露出的是一种欣赏和尊重，普遍觉得他是真把演员这份职业当回事儿，不是来玩票的，不是来混日子的，而是踏踏实实在对待每一个角色、每一场戏、每一次出现在镜头前的机会。赵露思这边的情况说起来确实有些让人惋惜，他的出发点肯定不是想讨人嫌，大概只是在身体不舒服、心里不痛快的时候，本能的想要从外界获取一些温暖和鼓励，这种需求本身是完全正当的。问题出在表达方式的拿捏上，确实有些用力过度了。在这个信息极度饱和的时代，大家的注意力和共情能力都是有限资源，如果一个人总是以相同的面貌出现在公众面前，而且每一次输出的核心内容都高度雷同，那就很难避免的会让人产生审美疲劳，甚至引发反感和抵触。这并不代表大众变冷漠了，而是说在表达和沟通这件事上，分寸感真的太重要了。一旦超过了那个临界点，好事也能变成坏事，原本的加分项也能变成减分项。从这两个人的经历中，其实能提炼出不少对其他人也有价值的启示。当外界的评价和压力扑面而来的时候，火急火燎地跳出来解释、反驳、叫屈，往往收不到理想的效果，搞不好还会越描越黑，把自己推到更被动的角落里。不如先静一静，往后退两步，把那些嘈杂的声音先搁在一边，把注意力收回到自己身上，认认真真地审视一下自己哪里做得不够好，哪里还能再提升。等到自己真正变强了、变稳了、有底气了，再大大方方地站出来，到那时候说的话才有分量，做的事才能服众。杨洋走的正是这样一条路，虽然中间沉默的那段时间确实有点长，过程也有点难熬，但最后交出来的答卷是足够让所有人闭嘴的。说到底，杨洋当年那个少出来见面的决定，表面上看是后退了一步，实际上却是为了后面能够跳得更高，走得更远。这份在喧嚣中守得住本心的定力，和在质疑声中依然坚持脚踏实地做事的态度，在如今这个什么都求快、求曝光、求短期回报的浮躁环境里，真的太难得了。也难怪那么多人会在时隔好几年之后重新被他圈粉，因为大家看到的不只是一个演员在专业上的成长，更是一个活生生的人在面对挫折和打击时所展现出来的那种不急不躁的韧性和豁达。这样的故事总是更容易钻进人心里去，也更容易在岁月的冲刷下留下痕迹，让人愿意一直记住它。